係啦 ，Dorian 啊，貴公司即將推出微表情識別系統，聽講有測謊嘅功能，仲識得讀心術添，係咪真係咁犀利咧？我諗大家過分神化咗 AI 啦。其實呢個微表情系統係利用咗演算法，再配合大數據進行分析，絕對唔係大家想象中咁神秘。所謂微表情識別系統，只不過係測謊機嘅借屍還魂。歷史已經話咗俾我哋聽，呢一啲測謊系統根本就唔可靠。咁我想問下何博士，如果我話我今日冇戴 bra， 你信唔信？我想這個問題跟今集就無關的，絕對有關。請何博士你回答，這是一個很嚴肅的科學問題。何博士，我說我今天沒有戴 bra， 你信不信？信。錯，我今天是有戴 bra， 還要是紅色。根據科學研究，人類判斷謊言的成功率只有 54%， 根本和亂估沒有分別。正因為這樣，人類需要 AI。 相信大家都很清楚911恐襲，當年就是因為有幾名劫機者成功騙到邊境官員而進入美國境內，最後導致悲劇發生。事後很多國家都投放了大量資源去研究測謊技術，希望可以避免悲劇重演，而 AI 測謊就是其中一項重點研究。時至今日，很多外國的執法機構都已經利用 AI 去破案，因為 AI 是百分百客觀、不偏不倚，絕對不會講大話。冇錯 ，AI 是絕對不會講大話，但係佢係會損壞同埋失誤，而且佢係會破壞人與人之間的信任。當我哋人類冇咗信任的時候，我哋就會有戰爭，而且世界就會大亂。到件事。AI 將會取代我們人類，成為地球的統治者。說起 AI 破案，近日就發生了一宗保安員監守自盜的案件，案中的證人正正就是一名 AI 的保安員，不知道兩位怎麼看呢？我覺得用 AI 做證人在外國法庭已經早有先例，根本不需要大驚小怪。大驚小怪？現在是將一個人的命運交給一部機器，你難保不會有冤案嗎？你有冇考慮過當事人同埋佢屋企人嘅感受係點啊？我相信佢屋企人會百分百信任 AI 證人。點證明？因為當事人個仔就喺現場，著藍色衫嗰個就係，佢係我哋機店嘅銷售員，佢一直視 AI 為人類最值得信賴嘅好朋友。佢深信佢爸爸一定會得到一場公平公正嘅審訊。多謝好嘢，原來今天專程找我來做 show。 你又不要看得自己這麼重，我也是執生啫。執生？你當眾找我過橋，會不會覺得有少少過分了呢？那你經常說自己英俊，出下鏡又有什麼所謂？不過何博士說得對， AI 都會出錯，信不過。那難道人就信得過？全宇宙最喜歡講大話的就是人類。不過那個博士也有一件事講得對。什麼？就是我今天真的沒有戴 bra， 他明明答對但又以為自己答錯，人家連自己都信不過，你說還可以信誰？你唯有信 AI 吧。你就用五分鐘，唔該曬，成本人間失格俾我聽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寶，今天要說的故事。廣東話。但香港邊度嚟條吊橋先得㗎？自己整一條，佢就會誤以為眼前呢個異性係佢命中注定嘅另一半，從而對佢產生感情。